啊，韩冰先来看一下，5月27号，这个俄罗斯的装甲纵队又遭到团灭啊，是在这个乌东这个方向，乌克兰伏击在这里，就成功消灭了俄罗斯的装甲部队。当然，战场上有得有失。另外，这个乌军的总司令好像不小心又讲出了秘密，他说第一批法国军事教官很快会抵达，然后呢，这个秒澄清啊，这个秘密怎么能够乱讲呢？北约要进来了吗？ 还有这个啊，昨天不是讲无人机，俄罗斯乌克兰无人机深入了1800公里，上次是1600，就把大家吓一跳。这次飞进去1800公里啊，那它打了一个俄罗斯的一个战略预警雷达啊，这个部分呢打掉的话，恐怕普丁眼睛睁得会瞪得很大。它是一个这个超远程的战略雷达，目前全俄罗斯只有7座。 事实上，因为超远程，所以其实它对乌克兰没有什么直接的威胁啊。那它应该是对其他西方势力，所以认为呢，哈，这次乌克兰去炸这个战略雷达，可能背后有其他的势力另有想法啊。这句话呢讲得很含蓄啊，什么意思？还有我们看到普丁访乌兹别克的时候讲了好多话，恐吓乌克兰，有没有？你使用西方武器打击俄罗斯境内就叫玩火。 我从来没有拒绝谈判，我讲了1000遍，西方朋友像没有长耳朵一样。然后泽伦又开始情勒拜登啊，在这个瑞士的和平高峰会，他认为习近平应该要来，拜登也应该要来，拜登你如果不来，就像是给普丁起立鼓掌一样。另外，就是这个瑞士高峰会在6月15号到16号举行嘛，因为没有邀俄罗斯啊，当时方没有在，就你乌克兰一方在，所以北京当然不会去，那美国拜登这个忙着选举。 举啊，这种小事他也不会来，所以怎么看待整个俄乌的态势？当然，乌克兰每天都会有战报，他又歼灭了俄罗斯哪一些东西，又歼灭了，又打击了敌人多少？那甚至我昨天还看到一个，他说现在在哈尔科夫那边他们的战损比是8:1，就是俄罗斯要死8个，他们死1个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为什么乌克兰会继续劣势？这个就很奇怪。俄罗斯军队就算再强再多也没那么多人吧？ 你持续的战损这么高，怎么可能承受得了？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些战报就听听就好。俄罗斯当然会有损失，这是必然，战场上大家都会有损失。可是损失真的有到如此严重吗？因为有人把乌克兰从过去到现在的战损，就是宣称对俄罗斯的战损加起来，说俄罗斯已经战死50万人以上，你相信这个战损吗？我是不太相信。那当然，现在乌克兰就想尽办法要提振。 他们自己军队的士气，所以这个塞尔斯基为什么要去公布说啊，有一批法国教官要来了，就是要告诉大家我们的后援来了。目的是要这样子，但是基本上我给他的评价就是，这个人叫做乌克兰王义川，就是把不该讲的讲了嘛。我相信其实是真的有法国教官去，我相信，但是问题是这种东西你把它讲出来就破功了嘛，讲出来就难看，让法国处于一个非常尴尬的地位。 人家可以偷偷来教你，但他不想被世界知道，也不想被俄罗斯知道。那甚至我讲的比较那个一点，俄罗斯也知道，但是你一讲出来之后，那请问一下大家怎么收拾这个局面？对嘛？对啊，所以有些东西就是不能讲的东西嘛。对嘛？你有想过法国的感觉吗？所以他只好赶快讲出来之后，又赶快被否认，被自己的国防部否认，这就跟拜登每一次说流嘴说，哎，我们不排除要武力捍卫台湾啊，或我会派出兵啊，然后白宫马上否认。 就没有这件事，就是一样的道理。那但是呢，你看哦，泽伦斯基一直不断的想尽办法用无人机想要去攻击俄罗斯境内。如果以战略上来说的话，请问一下，他打这个到底要干什么？因为你会对俄罗斯造成伤害没有错，但这个伤害不会影响到大局，反而会让俄罗斯他的民众更支持俄军进攻乌克兰，这样对你是有利的吗？其实我觉得泽伦斯基的想法是另外一种想法。 他的目的不是真的要去造成俄罗斯有多重大的损失，而是要让北约脱不了身。他的目的就是要把北约直接拉进这个战场。因为现在北约跟美国的态势就是拍谁哈，我可以给你武器，可以教你怎么打仗，但是还是要你自己去打，因为我不想正面跟俄罗斯开战。那泽伦斯基的目的就是不断的要把你们拉进来。他希望你真的最好就能够跟俄罗斯开战。 但是这种做法是不智的，我真的认为不智。北约不会去冒这种险，拜登更不可能冒这种险。拜登如果现在投入跟俄罗斯的战争，不管会不会真的发生第三次世界大战，
我就不知道拜登他要怎么去竞选。我就不晓得，泽伦现在也真的没招了嘛，是啊，他只能够到处当恐怖情人嘛，对吧？对啊，其实这个是很可怕。那你越是这样做，你是拜登，你会去瑞士吗？我绝对不会去。我去了，我答应你不是，不答应你也不是，我去干嘛？我干脆当没看到。习近平当然也不会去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瑞士高峰会是注定无解的东西，就是你要想办法跟人家和平谈判，结果。要跟你谈和的对方是你根本不邀请他，那请问他谈什么？就单方面表述。是啊，这就跟国际法庭说，我现在通缉你哈马斯跟纳坦雅胡，我全部通缉了，然后双方都不理你啊，就是这样，没有意义，这只是宣示作用的东西。所以这种没有实质意义的东西，我觉得大国基本上，法德大概去凑凑热闹了。大概你说中国大陆去了又怎么样？做成任何决议，俄罗斯也不理啊。那请问有什么意义呢？所以我真的觉得没什么太大意义。那普丁现在就是，老实讲，他就是成竹在胸嘛。战场上我是居于有利态势嘛。那我现在已经，你看普丁已经可以腾出手来去谈经济、谈未来其他合作。我根本已经这个地方对我来讲是一个我已经不是那么重视的东西了。反正要谈可以，我随时都欢迎谈。就是我现在站到的地方全部归我。对，就这么简单嘛。那不然的话，你要跟我谈什么？我觉得泽连斯基如果还在想说我们的谈判就是你全部要撤出去，把克里米亚也还给我，这个是天方夜谭，不可能的事情。他也松动了，他也松动了。是啊，当然，但是问题是，他现在怎么下台？对的，因为你过去讲的这么寸土不让，那现在如果他退让了，我觉得泽连斯基只有一个选择，他要赶快离开乌克兰，不然他自己都会陷入危险当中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难解的结啊，我觉得。如果一直陷在这个僵局的话，只是造成乌克兰牺牲更多人。对，其实特别是他个人的这个是啊权力的一些稳固等等哦，是他对于大局当中很重要的一块思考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哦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哦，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